來繼續來看台北國際觀光博覽會，今仔日喺台北世貿來開幕，但是有業者打出着到中國文化參訪團的資訊，引發着質疑，因為到中國的禁團令也未解除，業者出面來駁回，講迄是舊物件，即賣已經修正了。台北國際觀光博覽會今仔日盛大開幕，大型的旅店請民眾來去行行看看，準備規劃數落來要去倒位佚佗。業者攏推出優待來搶人客，單位攏是各國旅遊相關的資訊。不過佇咧開幕進前，所有業者互發現打出去中國的文化參訪團文書，有重慶、江西、山東等地區，明確寫出預定有幾天愛偌濟錢。那即馬府中的禁團令也未解除，這款的文書引發着爭議。我想昨天還在布診當中哦，可能是過去的一些文件呢被民眾拍到，那所以呢會產生這樣的疑慮。那這邊呢，現場我們一切都按照主管機關的規定。我們呢在官網上以及各方面呢，都是按照主管機關的目前的規定來去做安排。當初業者解釋攏是誤會，實際等來到單位，目前相關的文書都已經貼完，若甲中國有關的行程攏是自由行。大庭館府中的文化參訪團紅徛冊啊，業者解釋是要避免誤會。不過佇咧旅店的現場，嘛看到其他旅行社打出港澳大陸的文書，其中內蒙古的草埔共款寫文化參訪。不過等咱開幕了後無偌久，因嘛攏改自由行。文化參訪跟自由行其實也都是在合法的範圍之內，對。但是因為如果覺得這樣會造成民眾的誤會，或者是引起不好的觀感，我們馬上修正。這部分我是希望說業者都要遵守規定，那因為業者遵守規定才有辦法保障旅客的安全。那針對廣告文宣的爭議，觀光署嘛做出說明，禁團令是講旅行社袂當招無特定的旅客組團到中國團體旅遊。那即馬針對這款的討論，會派人查核，嘛確認敢有違規的狀況。Hello， 我是林仙怡，想要搶先掌握最及時的新聞資訊嗎？趕快訂閱、按讚、開啟小鈴鐺，鎖定華視新聞 YouTube 頻道。